掌厨。每天一碗粥已经成为很多人以及很多家庭的生活饮食习惯。要想每天做粥不重样，那就跟着小厨娘学起来吧。现在我要教大家做的是用电饭锅做生滚鱼片粥。材料部分备好了：生菜50克，鱼片50克，姜片2片，葱花3克，大米100克。大米是我们提前洗净，已经浸泡过半个小时以上的。调料有盐2克，鸡粉2克，以及食用油适量。材料准备好之后，进行下一步的操作。下面呢，我们先处理一下生菜，将它切小块一点，装盘备用。接着呢，我们来腌制一下鱼片。腌鱼片时，备好一个空的容器和一双筷子。先将鱼片倒进去，加入盐、姜片、鸡粉以及适量的食用油，拌匀。腌制的时间呢，在半个小时以上。鱼片腌制好后，我们就可以备好电饭锅，开盖，加入泡好的大米以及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，按下功能键调至米粥状态。大米煮好之后，我们再依次加入生菜和鱼片。大米呢已经煮好了，按下取消键，开盖。我们先搅拌一下。大米中富含道康甾醇、原花青素等成分，且有较强的嫩白功效。接着呢，再加入备好的鱼片。鱼肉经过腌制以后，能更好的入味，成品的口感也会更好。生菜，搅拌均匀。接着呢，我们要继续盖上锅盖，按下功能键，调至米粥状态，继续焖5分钟。生滚鱼片粥已经完成了，按下取消键，开盖。我们先搅拌一下，再撒入备好的葱花，拌匀。备好碗之后呢，直接把它盛出来。鱼肉嫩滑的口感搭配米粥鲜香的滋味，是不是已经让你嘴馋了呢？还等什么？赶紧动手一试吧！看视频学做菜，欢迎订阅掌厨。感谢你的点赞、评论、留言与分享。